大家好，我是云姐，欢迎你关注云姐游记。今天来聊一聊当今最流行的歌曲刀郎的《罗刹海市》。这个歌实际上现在已经在网上多日连续热搜。本不想掺这团浑水，也许有人会认为这是蹭流量，因为本人呢对音乐也不太了解，再加上呢都是各大明星界的一些事情，咱也不好掺和。近日看央视网和人民日报等国家重要媒体已经发生了，就说明呢这件事情真的很大了。但是当事人刀郎至今没有出面，这说明了什么呢？短短的十几天的时间里，此首歌的播放量已经达到了100多亿，而且有些卷进的明星，他们的这个评论被骂的，大家的评论已经达到了500多万条。我就想，为什么刀郎本人至今没有发声，而我们的群众的呼声却如此的高涨呢？难道我们的吃瓜群众是吃饱撑了没有事可做吗？刀郎不发声绝对是明智之选，也是明智之举。他不想再掺和这里边太多的事情，让大家去说，让群众去说，让这些卷进这些风波的明星们去说吧。最近那英等人终于出来道歉了。之前呢，有些人还鼓动说让那英的叫起诉刀郎，要告刀郎，认为刀郎是在对他人生的攻击，说他是一只鸡。但是那英没有那么做，那英知道这个错在他本身。10年前他对人造成的伤害，至今是无法弥补的。如果他要是再起诉人家，那他自己会身败名裂，甚至会影响到他的家人。他不能一错再错下去。这个心直口快的那英终于相继2次发声，特别诚恳，但是诚恳中也带有着一些可以说不是真诚。其中有一句话说，如果我对你10年前造成了伤害，在这里我对你说声道歉。难道你还没有意识到已经对他造成伤害了吗？刀郎本人写这首歌曲本意是不是针对他们几个人？我认为刀郎做这首歌本意绝对不是仅仅针对于他们这几个人。如果他有那么小的心眼儿，就不能创造出这么大的作品。也许刀郎已经忘记了，但是谁没忘记？我们的人民群众没有忘记，因为他贬低了刀郎，就是贬低了我们的人民群众。2000多万的播放量在当时那是非常了不起的，而且他们评论说流行音乐不能用销量来看，那拿啥来看呢？难道就凭你们几个人的一张嘴，高高在上的几张嘴？当时评10大歌坛人物的时候，你那英既是这里边的评委，你还是一个选手，你有什么资格对人家说那么严重的否定的话？所以一个人说话一定要留口德，不是不报，是时间未到。流行音乐本身就应该是百花齐放，百鸟争鸣，只要群众喜欢，那就是流行音乐。你对人家进行无限的打压，一打压10年。刀郎没说什么，甚至是有些人解读，如果把这首歌单单的理解为针对曾经对刀郎有所伤害的那几大明星，那是小瞧刀郎了。他是对这一个音乐界这圈子里这一种现象的鞭策，绝对不是仅仅的他们这几个人，是对这种现象的一种讽刺。甚至有些人已经把它上升到国际，或者说对一些发达国家的总统也是这种，对他也是一种这个有所指。还有这里边涉及到明星，有的人还说10年前的事就不要提了，那能不提吗？心里的伤疤谁不记得？没有10年前，哪有今天这首歌？当今已经进入了互联网的时代，我们百姓可以发言了，我们的吃瓜群众咽不下这口气了，纷纷地站出来为刀郎伸张正义。从这种现象可以看出，我们的群众需要的是真诚、真挚、接地气，还有真实。互联网时代可以人人发言，特别是对于我们专业一些人士来说，说话一定要有温度，要有质量，要留有余地。消费者发声，鸣不平，这是消费者的选择，也是消费者的权利。现在这个互联网的时代，这流量的入口大家都看不惯了，要发声了。我们国家的重要的媒体界，央视还有人民日报、人民网纷纷的
都出来说话了。为了避免这个事情越演越烈，在音乐界造成过多的不好的影响，逐字逐句的进行解释这首歌，我觉得确实有一定的说服力，但这毕竟是央视请的这些专家他们的理解。我衷心的盼望着刀郎本人能被中央电视台或者有关媒体出来采访，他做一下解释，那才是我们观众想要的心声。屏幕前的你认同我的观点吗？如果你们有什么想说的、想聊的，我们都可以在评论区上聊一聊，也可以打在公屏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